安你好，我是映彤，欢迎您持续加入今天午报。今天在新闻上面有哪些最火热、大家最关注焦点议题？接下来我跟世翔要来提供给大家。首先，今天新闻一开始，世翔有个最新消息要来提供给您。因为现在有媒体报道说，钻石公主号的台湾人什么时候可以回家呢？有时间点了。对，现在有一个好消息传得出来。是，因为现在据了解，大概华航明天晚上7点就会从东京出发，把这一批20个台湾人给他载了回来。OK， 所以但其实对于台湾的这些籍贯署来说，或许他们已经做好了有关于他们回来后续的一些防范措施嘛？因为他们回来之后应该也不可以直接回家吧？当然，他们回来之后应该照理说也是要再隔离个14天左右。不过呢，相关的消息关于说籍贯署这边或者是外交部这边都是相对比较低调的，他们是说现在还在跟日本洽商，但是会选一个适当时机对外公布。不过不管怎么样，现在至少传了一个好消息出来。对啊，因为我觉得如果是住在上面，真的是会发疯啊！你可以看到这个日本钻石公主号每天的确诊病例，我觉得那个增加的数字，不管看几次都还是会被吓到。昨天是一口气增加了99个人，对，哇，这个很吓人呢。目前已经来到了454个人，那在船上的一些人就已经快要受不了了，发出了一些求救信跟请愿信，对不对？对，所以他们现在在今天其实就是隔离的最后一天了，好不容易熬了14天。那接下来的话，明天2月19号开始，日本政府宣布说就会让船上检测为阴性的这些旅客会一步一步慢慢下船，预计在21号之前就会让他们全数离开钻石公主号。对，但是其实哦，这些人下船之后还要再继续隔离14天，所以这请愿书里面满满透露的是什么？对于日本的不满。对，因为他们觉得说，假如说你要我们在船上隔离14天，那你倒不如就把我们，你早知如此，你就早点让我们下去，直接把我们接下来。而且呢，在船上其实会有这么严重的疫情发生，其实很多人也就归因于当时船上有一些密闭空间，结果在密闭空间里面有一些病毒透过了这个空气流通系统就这样传播出去，所以这会不会就是日本政府防疫的一大漏洞？好，我们来看在日本这边的最新情形。说在这个钻石公主号上面其实也有相关的案外案衍生的出来。其实之前我也曾经为您报道过，有一个在营救钻石公主号的消防员确诊染病呢。哦，所以他是被公主号上面的人给传染吗？其实现在有关单位反而是排除说他是跟钻石公主号有关，到底怎么一回事，我们把这时间轴重新为您整理一遍。是，其实这名消防人员现在他们有关当局他怀疑说是在外面先感染了这个病毒，然后呢后来出现了发烧症状，只是当时没有发现说他已经确诊了。然后他就在发烧38度的情况之下，就直接去上工，来到了钻石公主号这边执行像当时载运一些病人离开的这个任务。就没想到任务结束之后几个小时，他确诊感染病毒了。所以你知道，我们就之前又一直在讨论，其实在这个传染的过程当中，他的潜伏期是有的，是有3到20几天左右，对不对？所以他在这短短几个小时就确诊染病，所以他们才会排除说这跟钻石公主号有关。OK， 但是这个案例是不是也可以告诉我们一些讯息？对。因为关于说日本人他们现在到底是怎么样看待这一个流行病的，因为我们现在把它定为法定传染病，在台湾的部分，在日本的部分的话，感觉上它是把它当成一般的流行性感冒来处理。为什么呢？我们其实在日本的电视节目里面，在早上的时候，他们常常就会有像这种谈话性的那种节目，他们在这里面就邀请了一个资深媒体人，同时他现在也是东京工业大学的教授，叫做池上章，他就直接来分析说这个病毒跟 SARS 跟流行病到跟流行性感冒到底有什么样的不同。那他就告诉大家说，其实这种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致死率比 SARS 还要低很多，所以只要你身体健康的话就不用怕。什么意思呢？来，在这边底下的这标题就告诉你其中的玄机了。他又说，其实 SARS 当初为什么大家会觉得很可怕，是因为说它病毒感染力它是比较弱的，但是呢它只要一感染基本上就是很容易致死。像刚刚的专题里面我们就告诉大家致死率高达了10%。是，所以相对起来现在的这个武汉肺炎病毒它只有致死率2%，大家目前会害怕的原因是因为第一个它传染性比较高，但是呢大家对它这个病毒是一知半解，所以在这种未知的恐惧之下，所以让大家觉得说好像还是必须要严阵以待。不过呢看到这个节目目前看起来这样的说法让大家是好像是会比较心安吗？好像是没有那么心安。比方说你在那个日本的台湾人，他看到这个节目之后，他就告诉大家他看完之后他觉得他是反而很担心的。对，因为呢如果现在是用这样的轻忽的态度来面对武汉肺炎的话，那希望大家还是不要到日本来旅游。对啊，因为你不要说他的致死率好了，你从他的致死率来看，但是
染病就是不太正确的一个选择吧，它的传染率非常非常的高哎，而且从这件事情当中，你除了看见日本的态度之外，我们还要来看到的是，为什么这名消防员他在发烧的状况下还要照常上工，会不会是跟他们的国性有关系？我觉得其实东亚区或者是受到儒家思想的这个国家里面来讲的话，包括台湾也是啦，大家会觉得说，其实我能够不要麻烦别人就不要麻烦别人，所以碰到即便自己生病的情况之下要请假照顾的这个比例真的是比较低。对，像比方说我们之前也讲到家庭照顾假，很多人觉得看得到吃不到，不敢请，对，那老板不高兴。所以我们接下来用另外一个数字带来看一下新加坡的例子哦。新加坡的话是不是也是警觉性不足呢？因为他们的媒体做了一个民调，他发现说有34.9%的人，如果说像我们有轻微的咳嗽或者有轻微发烧症状的话，他还是会选择继续去参加工作或者是去出席一些重要的活动。那如果说我们把这34.9%再细分来看的话，其中最多的就是15到29岁，也就是属于年轻族群，有62.5%的人认为说这个时候还是应该继续上班，反而是年龄层越高的，他们觉得说反而应该要留在家里休息。但说真的，你看到这个数据哦，我们来反问自己，如果今天你只有一些咳嗽跟喉咙痛，你会不会上班？是想？我觉得我还是会。对呀，我们多少主播有那种哑嗓的时候，也是要来上班，因为你觉得自己可以嘛，你不想麻烦别人。哎，但或许这个数字也可以给我们另外一种警讯，因为现在是一种非常时期，所以我们除了对自己除了负责之外，其实我们要对别人负责。或许今天有一些症状的时候，就不要来上班了。好，我们来看在新加坡这边的最新情形。好，接下来我们要来看一个个案啊，大家觉得说为什么会说其实如果现在有一些症状的话不要上班，因为除了对自己负责之外也是对别人负责。我们来看这个年轻人哦，他是在武汉这边读书，但是他在武汉读书的时候过年期间不是要回家吗？他就发现自己有一些不太对劲。那他在回家的过程当中，他是必须要先坐公车，坐公车完之后要去坐火车，坐完火车之后还没有办法到家，因为他家是住在陕西，他必须在中转站住一晚之后再回到家。但是这一路他所接触的所有人当中，包括公车上的，包括火车上的，包括饭店人员，甚至到家之后他的家人都没有被感染，对吗？对，因为我们就发现说跟他近距离接触的人有40个、后来有关单位在他发病之后去追踪，发现这四个人全部都没有染病，原因就是因为他有3大招把防疫做得很确实。我们一起来看看。好，其实看完很多人对于这个影片的反应，我觉得有句话蛮有道理的。他讲说，对自己负责也是对他人的救赎，就表示说，其实，在武汉肺炎的这防疫节骨眼上面，我们每个人都要做好自己的角色。那对于这些台商来讲话，他们也总算可以出关了。OK， 他是就是在武汉包机第一批回到这个台湾的200多名的台湾人，哇，14天就这样过了。今天早上6点就是隔离期满的日子。对，因为我们之前有讲到说，他们分3个地方来进行隔离嘛，比方说在林口、在中部跟在乌来，分别就把这246名台湾人就分批放在这个地方。那早上6点一出关的时候，其实很多人家属都在外面，赶快想要把他们家人接回家。对啊，因为这个心情应该是很激动的啦。你真的可以用死里逃生这4个字来形容吧？你真的好不容易搭上这个班机，然后又要必须经过14天的隔离，身体总算是没有状况。但是今天有一个情形哦，就是有人看到家人实在太开心了，口罩忍不住拿下来，结果立刻被警方制止。因为这些台商目前还是有传播的可能性，所以必须要自主管理14天。哎，但什么是自主管理，还是要跟大家稍微解释一下哦，不要看到台商在外面拍拍照就立刻检举他们。他们是可以有人身自由，他们还是可以出去来走一走、动一动。但是政府是跟他们讲说，今天如果要出去的话，必须要把口罩给戴上，而且希望他们尽量不要出入这个公共场所。而另外今天有一名台商也公布了在里面的一些菜色跟照片，要来跟大家讲说，非常感谢政府的照顾，因为这段时间里面他们吃的真的很好。因为之前不是有台商抱怨说这什么菜色啊，然后把政府给骂翻了，结果被我们雅青姐给修理。他就直接说，那假如说你觉得嫌菜色差，你要不要回武汉吃扁子？所以我们就看一下他的便当，其实是有双主菜的，他们就直接把这照片提供给媒体，告诉大家说，其实就算回到台湾，政府还是有帮他们很多的忙。不过说到帮忙，其实在台商这边也有人给了一个信，希望说能够感谢之前促成包机的徐正文。 OK， 这个台商内容的信件就是在讲说他非常感谢徐正文，他说感谢徐正文跟所有善心人士在这过程当中的奔走，促成了这一次的返台班机。他也说他是名台商，所以他很少接触到
到政治，也经过这一次事件才第一次听到徐正文的名字，这是感谢徐正文的部分。而另外一个人是要来感谢台湾政府，当然他里面就在讲说，当他每天进入梦乡之后，他非常感谢是什么，楼下的驻守的警察人员，这段时间他深深感受到国家卫福部疾管署的努力以及各位的专业跟敬业，最后他写上台湾美人更美。那我们持续要来追踪的这个部分，就是说在台湾这边，因为武汉肺炎第一例死亡的个案就是这名白牌车的司机，而疾管署这边找到了这个白牌车司机之后，又发现他的弟弟也被感染。而在昨天晚上的最新消息是，第21例、第22例也都是他的家人，包括了他的母亲跟他的外甥女婿。最主要他们怀疑就是因为在1月27号的时候，他们进行了家族聚餐，那大家坐在一起吃饭嘛，有时候或许没有用公筷，或者是讲话稍微靠近了一些，就发现哎，他们家里面已经有3个人被这名白牌司机给感染到了。对，而且我们现在也要去追踪说这白牌司机的感染源是在哪里，因为我们发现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他假如说是一个不明感染源的话，他就可能是社区感染的其中一个条件。对，那我们现在就去看说他过去的接触史是什么。后来疾管署也证实，这名白牌车司机的确有到台中的清泉岗机场去载客，而在这个载客的过程当中，他们又找到了他有载过3名台商。那其中一名从浙江返台的台商，他当时是有咳嗽的症状，所以大家也在怀疑说，会不会就是这名台商出现了感染症状之后，再进而传染给他？ Okay. 但是呢，他们第一次在检验这个台商的过程当中，发现他是阴性的反应，没有武汉肺炎。对， uh-huh. 但是我们之前也跟大家讲过，阴性反应的话，他有可能第一个他还在潜伏期，他没有办法检测出来；那也有第二个可能性，他是感染到了其他地方，结果他自己已经痊愈了，所以他没有透过肺炎症状表现出来，也没有发烧。那他痊愈之后，身体就会产生什么东西？抗体。对，所以在检查你有没有感染过的话，抗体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所以接下来为相关单位也是采取了这个台商的协议，要来分析说他里面有没有武汉肺炎的抗体，如果有验出来的话，大概就可以确定就是由这名台商传染给这名司机。那如果说不是的话，那他们当然还要去追踪传染源，可是呢，这过程必须要花费2天，所以必须要到明天我们才能知道结果。好，我们来看看。好，但也确实因为这一起武汉肺炎台湾的首起死亡个案，也引起了中部地区很多民众的恐慌。现在网络上面有一些谣言，我们必须要来矫正视听，因为这些谣言真的是子虚乌有。对，因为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有人谣传说像医师工会建议大家接下来是武汉肺炎的高峰期，但是也被打脸了。而至于说在中部地区的话，有谣传说其实这名司机曾经有到某个酒店载客过，所以现在相关的酒店也必须歇业。但我们要告诉大家，这个消息目前无法证实。对，也有人说这个司机在遗体火化的过程当中有一些防疫漏洞，因为火化的一些人员他们没有穿上防护衣，或者是说他的遗体甚至放了整整24小时以上。但是今天疾管署也立刻跳出来讲说，他当天死亡的时候其实当天就已经火化掉了。所以在恐惧之下，有很多人我觉得很坏，在这种时候还去网络上面传一些假的谣言，所以当然检警单位就要来查办了。你敢说我们就办。所以在检警单位他们已经侦办了案件，已经有72件，移送了64个人，所以要呼吁大家，假消息不要乱传。现在在台湾防疫的这个节骨眼上面，现在公卫专家也已经提出了示警，告诉大家接下来有2个可能的高峰期，必须要来谨慎因应。第一个，下个礼拜各级学校就要开学了，哇，小朋友聚在一起，对，这是其中一个危险的地方。再来的话，4月4号5号那时候有4天连假，是什么节？清明节。清明节返乡扫墓，南来北往的人潮也是很多的，所以这两个地方必须要来特别注意。所以公卫专家，也就是台大公卫学院院长詹长全就告诉大家，如果这个时候能够延后开学，或者是说在学校开学之后也必须保持室内的通风的话，大概就可以降低感染的风险。 OK， 但是面对于下个礼拜的开学，各个学校也必须要做出相对的因应措施。只不过光是在防疫的第一关量体温上面，就发现了大家的措施都不太一样。你可以看到到底几度以上算发烧，因为如果今天小朋友真的有发烧的话，就必须要让他们家长要来接，又要回到家里面，因为怕他今天有什么样的症状嘛，当然不能让他们上课。但是你可以看到，包括在画面上面，我就不一一细说了。在基隆、台北、台中、高雄、新北跟台南以及桃园，大家的温度其实都不太一样，所以让大家蛮你知道 confused 的，想说到底，对啊，到底应该要以哪个温度作为标准？甚至还有桃园这边一个中正国小，他告诉你说，如果今天小朋友发烧的话，他们已经买好了12个帐篷，小朋友就直接到帐篷里面去。对，会不会小朋友就自主觉得说太开心，对，想要发烧？但是我们也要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温度会有这么
这么大的不一样，因为其实像我们平常在日常保健的时候发现量耳温、腋温或者是肛温，温度都是不一样，所以温度的差异是在这边。但大家也会觉得说，到底什么样的温度才算是发烧？如果没有一个标准的话，真的是无所适从。来看看，会就宣布说他们不开放中配的子女入境，结果这样的决策遭到前总统马英九立刻痛批，说是碾压人权。对，因为他认为说这个东西的话必须要符合我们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可是听在资深主播张雅琴而已，他认为说，请问一下，你现在是中华民国的前总统还是中国的前总统？现在我刚刚也透过一些方法去联络到我在武汉的一个学弟，他告诉大家说状况真的还蛮惨的。真的啊？他怎么说呢？因为他就讲说，其实在那个街上真的是没什么人，而且要出门买菜的话，有时候这个东西也很难买。对啊，我们就来看看哦，在武汉当地的一些乱象，甚至有人没有戴口罩就被绑在树上。接下来有中国网友说，这个案件简直就是李文亮2.0的版本。对，因为武昌医院的院长刘志明之前经传说因为武汉肺炎而病逝，不过他的太太却跳出来告诉大家，现在只是装上叶克膜，情况很危急。不过你不觉得这个套路就跟李文亮当时的新闻的处理方式如出一辙吗？对啊，所以中共这边还是不学乖嘛，还是用再次用同样的方式来处理同样的事情。接下来我们要来关注的是哦，现在虽然武汉肺炎的疫情不断狂烧，但是在罢韩的状况似乎也没有因为这样子而消停，有韩粉有点担心了，担心韩国瑜真的会被罢免掉，但在担心的情绪高涨之下，似乎做出了一些不太理性的动作。对，因为我们这几天也在不断关心罢韩的连署份数，它现在目前已经冲破了30万门槛，而只不过林彤艺人黄安在微博上面痛骂说，买不到口罩是命不好，结果法医高大成直接回酸他说，黄安你还是回中国比较好吧。正宗的日本台为了抢攻台湾市场，除了原汁原味搬来超夯的日本节目之外，2016年登台开播至今，更是邀请了很多在日本这边很夯的日本明星来到台湾。来航空还有夏威夷航空在今天证实，他们曾经载过2名感染武汉肺炎的日本乘客，他们正在集群搭乘过这一班班机上面的所有乘客还有航班人员，以便进行后续的追踪。现在的状况交给记者一次。